长期有这个胃胀风问题啊，因为我经常外面跑就是不定时吃东西的。我拿到那茶药的时候呢，我是刚好胃胀风哦，生病，跟我一样时常胃胀风，突然间又生病，很严重的伤风咳嗽哦，然后吃不下东西了。然后当天呢，我就晚上吃了一包那个 Next Bio， 然后第二天啊，当天吃的那一包的时候啊，晚上就吃了，它那个声音啊，一吃下去那肠胃就有声音了哦，咕噜咕噜咕噜啊，有那个声音在那边叫咕咕这样子哦。然后第二天早上呢，我就直接上厕所了，它就直接好像砸东兵一样啊，很夸张的哦。然后after啊，一排完我的那个宿便过后啊，它好像龙卷风这样啊，在我肚子那边，好像要放屁嘛，还是在那个肚子里面那边转，然后一股那个风出来，然后我就排出来了，我还以为还没有放完，还没有大完呢，所以我就放出来，哇，那个肚子的风啊，直接排了4-5回哦，哇，很长的那个屁，你知道吗？不是平时我们放屁哦，我平时放屁是很短的，那当时的时候我是放屁很长，因为在里面转那个，哇，然后我就吓到我一包，我讲是那个 Next Bio 啦，我讲应该是那个 Next Bio，然后我就回去，我就没有吃早餐，因为生病嘛，很累，然后就倒回去睡觉，那吃完一包我就倒回去睡觉。哪里等我睡醒的时候，我的那个 sinus 阻塞跟那个咳嗽啊减轻了，然后我的那个 sinus 跟我的喉咙啊咳嗽减轻了，之后我就持续哦，就是因为一天要吃3包嘛，所以我就 follow 就是吃3包一天，合了一颗就是差不多10天左右，我就有慢慢发现到啦，哇，我的那个肚子啊扁了哦，我也是看到你肚子扁，然后我的朋友也是问我，哇，什么事情呢？后来瘦了这样子的啊，我没有发觉到的嘞，那时候我没有发觉到的，过后我就讲。哦，可能就是少吃咯，因为我胃风嘛，我现在很吃很少。可是后面慢慢想回去啊，那个 Next Bio 啊，我去称重的时候，我好像有下了1 kg 所以我觉得哇，那 Next Bio 还可以减肥的我。这个，然后现在那个胃胀风也很少会有这样子出现了。段时间啊，这个星期比较 emo 一点哦，因为肠胃不好嘛，又生病这样子，整个人很焦虑的。然后慢慢的我发现到啊，我吃了这个 Next Bio 过后啊。也是上厕所嘛，然后也是有原来是有改善到我的那个情绪的哦。我要做的东西啊，我也很焦虑、很忙张的啊。可是每次都是这样的，平时都会这样的，很忙张的要快快做好这样子。然后到现在我就做到还没有这样子的问题啦，就觉得没有做好，现在慢点再去做这样子的。会觉得很情绪比较稳定啊，情绪会比较稳一点。